先出一下，过来放一下。我先过来。出轨的，我咧看出到袂去。因为是烫头发，对啊，而且那么明显哦，
就比之前卷很多啊。等一下经过冰箱的时候也不如此，但你这一房箱卡没卡的好一档。先出一下，我过来泡个生蚝，能量袂离阿伯。三高海当来挖吗？够细地，迄落迄号三高阿无？我头厝的呀。你看起来是三高阿，无啦。真好，爆料送一个哦。我去甲点先，你看下。我去点，你看下。这个三汤两菜哦，三汤两菜，二五内。我们都在中部了，是吗？我们都在中部了，还冰箱。你讲我哩皮来底啊？看到没有？半路四升高了，下雨，下雨。它有美味的部位，戴手套没关系哦。
这边。这个里头，这个里头。
把它的花就是开加入一下就等一下，大概就是这一块吼，让现场喜欢的朋友，我们就是建议他们试试看它的鲜度。这个会比刚刚你们吃的那个头部肉丸香气更浓。转化哈。然后真正的老饕啊，他会喜欢这个部位，然后这个就是圆圈圈那一块，
那一块的油脂密度会比其他的地方还来得高，可是这个部位的缺点带一点筋哦，所以有的老婆不 care 筋的，他会觉得，他喜欢这一块拿来做手术。等一下喜欢的也可以就点来试试看。剩的部位的话，等一下就是小心的用。有人想。那个要供客人喝的，前面放上来，当然算是。那个小碗，小碗，多拿几个。小碗多拿几个，那个汤要给客人喝的，对吗？哦，要直接上的吗？哦。这样才1800块。我才会说哦，那你们我给他吃饭，好，因为就像这样的，他吃他油脂，对，那就要这一块吧。等一下，那边有味噌汤，我们就大家喝完送完为止哈。对。如果有多剩的话，都可以再续了。对啊，对啊。那尽量让每个人都品尝到。对啊。试试看。看看了，你说话啊？再请人一下，下巴开始表，你下巴。点的这一盘在外面应该至少会将近1000块，对，以这样的鲜度跟它的油度至少1000块。 OK， 好，来会接。我很少遇到那种又 Q 然后又有油脂的鱼。你可以感受到这尾鱼本身的 Q 弹，好的，肚子真的有点窄。可是它的那种果冻的感觉，它又具有香，所以这种鱼是就是不很喜欢用的。一般有的油脂的鱼它比较软。等一下，拿更大的盘子。
开几千块的到摸摸摸，真的很划算，真的很过瘾啊，真的很划算，对，非常划算。请加，就满足。什么部位？这个是它的皮油部位，中指，中度的油脂。这个是我姐姐，所以是要等你们有现场的时候才可以来现场指定买的。不啊，我们大家都会台啊，只是今天比较特别，今天有那个表演的秀啊，不然一般其实就算没秀的时候，你们都还是吃得到。他这样有几片？哦，很多片。我这个很少吃那个黑尾，可以吃到这么贵，而且可以。对啊，不用花很多钱就可以吃到牛的，超值啊，超值，这个满的。对啊，这就是那个无菜单料理，这个没有在菜单上的。这是一部俗到大碗的感觉。是啊，是安尼，一千块。我要请你。这就快想象了呀，就多大。而且它又不是不好吃的部位哦，根本就没味。Thank you.
啦，你要对，你要去聊。啊，阿姨，你要睡过。哦，这个就是要做的。想要几位比赛？全部拢较歹卖，你是国宝去呢？迄大家这边可能都无。
Thank you.
好，又搬刀。咱可能会给人打给哦。无啦，咱上个机啊，无你不要打给，不要放火，不太麻烦。Thank you.
我要痛死你。Thank you.
三根。小米细米安的吗？这个铜。哎呀，你丢了。从边缘跟上五六百米去了。
Thank you.
因为两点三。我手上没在小店干。那你回龙洞了？我来等你回去。三个里面都有很多的嘛，我们还是再买一个更多的嘛，那这样那这样。没有啊。
我总共三份，你两份嘛？一份我家，我妈一份，小宝他妈，我老婆。你总共在一起两份，我点三份嘛？那就五份啦，他点一份，就五份。你总共要七份了，因为你总共要几盒啊？我六盒。交代。抬头走看看。
Okay,
二点八。来，我告诉你。
不啦，我这边还不是第一次给钱，我这个便宜。你阿阿，你稳当的讲，你稳当的。你搞在讲爱买大马的哈。我大马我无买。打一场，没几个。
菜。
条船。
应该有吧，你比较大，六十左右。三号。这里上户，三角上，好好嘞，卡车边赶紧落来。
我先回啊。大哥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哎。毛哥，哎，等下毛哥，再来喽。毛哥早。毛哥，毛哥，毛哥打个招呼啊。是啊，是啊。是刚刚。哈哈哈。是吧？跟毛哥说早安。毛哥早。这是宝贝，宝贝啊，宝贝狗。毛哥，毛哥，你大姐，你服务那个 LP 啊？这哪里都得啊，不过来哟。大姐，没有那种声音，不会很脏哦。来举起来，来举起来。一边，怎么样？今天中部这块有到可以当上树用，很慢。有诶，一般鱼啊，这根本迄个有诶上岛阁对袂着。有。有疑问。哦。帅。下下落，又一挂。去啊！去啊！太不稳了。就多点吧。你好，来修。你好，可以帮我修。我比人怎样？我这耳机都还没修，没修啊。刚刚出过两件灯呢。啊，是两件灯。先挂多边的灯，算了。真角落。是哦。我收油了，很舒服哦，收油五分啊，哈哈哈。那你搁过一遍，过伊落去你下底站，还是中间那层应该是不够悬，有无？哎，对，那个是要好，好看。啊，当家给当做还门不够好。我收板啊。下来，你敢下来？没关系啊。再过，再过。你啥？你那个？我家那个还有。对，没关系，那我。有那个还有吗？那我给你点点。加给啊？没有啊，你过来。我香港片啊。建宏哥借我拍一张照。可以。你比方拍一张。好好。下的话，有一些在你那边，在下比方刚刚过去那个，那边啊，五分钟而已。等下看，我觉得我身子应该够成这样。不是，错了，跟你说。
三角帕子，铁一饼啊帕子。阿姨，哎，我这样，冰城啊？无啊，跟三角啊，我是山梅。你这里哈？不是。料给他包啊，抹起来。我去不？好，你来当。分两工食的，先做两工伊，安尼困两床就好啊，困两床就好。两床就好。嘿。是的，等下个，那可能个咱下个啊。好，你爱食啥？上伊爱穿啊是全无解做着。我只要切嘞，要切落去，切落去了阿辉啊。
就知道我是有多么拼的。对啊，你那几个物资吗？刚刚我开台后面两个字就是一样。写心一点，好的。哇，谢谢哦，现在的朋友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哇，这个也是要。今天生日烧肉这组，明显吧，漂亮。哎呦！哦，你们不用担心哦，听人自己讲完。哇，哦，还不错。好，直接跳。
安尼嘛是真真。十八路安尼。啊，过程可能会比较血腥一点。好，如果你觉得。我过程要血腥，不试着自己闪一下画面开始。大家晚安。印象啊，深刻了，好不好？哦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上好。谢谢新安。祝大家平安健康，黑尾蛋糕哦，吼吼，哦，啊，谢谢啦，哦，健康的朋友，哦，原本中午要杀，然后中午就陪老婆吃饭，哦，所以我就改晚上杀。今天改成天乌啊，好不？今天这一尾卖到连鱼皮都没有了，卖活到鬼了，健康的朋友，哎呦，没了，一千人。我在家买你们没吃过的东西，好不好？啊，来吃鸡排，等一下吃又教你，爱吃又教你们。哦，我这应该直播平台都让你讲了，好不好？今天又要让你们喝血了，好不好？哦，这个东西安子在三年前。哦，在学习哦了解黑尾鱼的过程中，我一直就已经知道了。而到现在目前为止，直播平台没有人任何人介绍过。哦，所以恩师我们当时该给您放心追了。哦，一摊贩讲的啦，恩师你刚刚用的人客哦，真假啦，一个一个比一个较内行啦。哦，啊，待恩师好好给您介绍。我即摆回笼啊！哦，即摆赶快洗回笼啊！我等下只要介绍是，哦，他的皮衣，哦，他的皮衣，好不好？哦，他等一下，哦，你们好好听我介绍。
哦，挑选哦，有一个特点，特点，我来给你了解。哦，这个线条就是它正常所留下的东西。哦，我来给你检测，清楚，清楚，清楚。哦，这样才行。这样，这样，起码是多少人都可以用。哦，谢谢，谢谢 L O L O。哦，来进去了。哦，来，恩子刚才说话，一千人，哦，恩子的加码，抽没有卖过的东西，哦，神秘小礼物十份，哦，神秘小礼物十份，哦，神秘小礼物十份，好，等一下，恩子第一标，哦，我第一标，啊，第一标，啊，第一标，第一标，听好了，哦。你是老司机也好，你是铁粉也好，你是新客人也好，我的第一标，今天啊、哦，你们等一年了。我讲这样就听得懂了，数量不多，数量不多，哦，那个没有大量生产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那个单主给你们品尝，哦，我的第一标，你们已经等一年了，等一下不要说多，我自己吓到。这个不给你啊，这个不给你，不在问。哦，谢谢 L U， 这了解吗？有人考过？太阳哥，好啊，有多人考？有多人考？你到底学的什么东西？哦，本地的产品。哦。各位生日快乐！咩啦？心满意足哦，心满意足啊，就不会一样哦。恩慈，今天生日烧到这组，这位高品质 A 委员，我心满意足，好不好？不要管他几级哦，哦，这一回一样没有油退钱，哦，好嘞，快点退款，哦，明显的，漂亮，漂亮说话是吧？哦，即使你们自己去看了、啊，啊，到底哈哈，个都水了，我不跟你骗了。对啊。哦，进去吧。生日啊，真是幸的哦。人生日七吉隆哥恩子，生日七五万钱。奢侈，奢侈，奢侈啊！哦。啊，当下的品质，我说实在的，真的。你们慢慢的去体会，哦，你们就会了解，哦，了有了解，哦，我讲了，一分钱一分货，哦，一分钱。谢谢，谢谢哲仲，哦，谢谢你们的祝福，啊，给他恩慈生日了。等一下，生日派对第十八回即将开始。哦，虽然231啦，按哥我讲价格啦，应该无追啦，那无追啦，哦，安尼恁听无？哦，这一碗是绵密的香气，哦，绵密香气，哦，重点甜，新鲜度100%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安尼恁有了解？哦，清楚明白，说安心，哦，哎呦。哇、wow, ，赞！多谢，谢谢，多谢，多谢。真的没有红豆。哇、wow, ，各位，有不有自己讲究，好不好？年底，好，阿亮聊到你。第十七杯，而且是我全部拢无的，哦，我全部拢无的，哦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你们不用担心哦，听恩子一讲完，每个客人都去私讯，我爱讲，我爱讲，你别烦恼，哦，你别烦恼，恩子也说了，该不会卖你就不会卖，好不好？阿亮到点位了，今天你的生日快乐！乘35,000，
这有人。你看，这边过几个长发，长发不也会落开？谢谢多利阿妈。哎，这辈哦，这辈来工厂了。这辈领导应该去看一波，没我该说了。哦，然后这个我觉得值得收藏，绝对值得你们收藏起来。哦，有我们段家陪我一起过生日，然后执行人不用过生日礼物，这根本没问题，这是做直播组后面的。嘿哈，哦哈，感谢你那个记人。哦，还要过来谢你了。啊。好，今天是多少天？正红大哥。他今天，那今年恩师这个时候，恩师的生日卖，哦，卖18。哦，没坏。哦，很不错。师傅加油！哦，那个公仔今天一样拍团，给你加油。这怎么？过八了，恩子的年纪过八了，好不好？哦，今天过后恩子就29岁，哦，又老了1岁了。现在客人问恩子几岁，我不能说28了，哦，29岁了。人生迈入哦30岁的大关。吼吼！机器来了，这个我领狂。机器啊！哎，这不无你看，我真正袂当摸了，真正，真正，哦，哎，几次哦，我唔知嘛，哎爸，哎爸，哎爸，安尼呀，阿爸安尼，阿你又呀，好个，哦，直接跳30，阿贵，哦吼，你看这个朋友都值得收藏的，真正，阿贵啊。哦，好个咯，这年纪，哇！耶，给你表哈，哦，这个好一点就是，哦，这个好一点就是，哦，真的以为啦，阿廖高爷，不介意，我一红一白。啊，那个不告你，我嘛没得同意。啥子？那个帮我拿一袋出来。啊。干你啊，燕姐！啊，恩子先去里面准备。啊。啊，师傅。师傅分切完哦，我们就准备哦，恩子要准备进去。啊，你啊，我没有。这有够扎实的吧，各位。等一年的，不要跑，不要走，数量有限。冷冻很高冷冻很高冷冻包装好再来公司哦，何董公安子他这三包包你比较欠阿妹，何董对不起，我一次就卖完了，何董对不起哦，好不好？来各位，好了，今天是林鲁阿可能你加的时候剩最后5包，小盘哦，充电器差，带不动。啊，这位红色的线杠在后边嘛，你来去。后边。嗯。
三角，好像只剩一半而已啊，另外一半被收购走了。啊，我们的品质啊，我们品质啊，嘛无去严啦，我忘记。哦，你就看他们米其林啊，他们多用心啊，多用心在专注于这个食材啊，这个食材，这样了解吗？来，黄金三角。哦啦，给他吃犀利啦，加量不加价啦。哦，无量。来，我看一下镜头用好，镜头另一边。这是你的重量表，计算。我直接扣吗？还是你要直接加？这边直接。你直接加，数量直接扣起来就好。对对对。所以你那边要几份？我还是八份。好。离收视方一点好了。来，关键字再给。哦，黄金三角四两以上，两千一加一，八个人。好、啊，结账。我中午要一块两公分。好。啊，给我。我们来。呀。别晒空调。他们在玩这片没有办法保存，要预装才有办法。对，没错，春雨姐姐，谢谢。来，可以，往上。来，下午。问题你就要给线上回复去啊。好，来第二标，上中下部综合生鱼片，
哦，一次吃三种部位。超美的皮，哦，我也不啰嗦，哦，给他进杯，不干也。501直接免运费寄到家，喜欢的3150+1，哦，10两重，哦，3150+1收到货就是10两，哦，上付、中付、下付，哦，平均出10两过去给各位。吃黑尾鱼，哦，3150这一尾。绝对值得你们。三分钟，2分钟。那2分钟到就结单，我恩慈全部跑过一次。你喜欢这种号？对对。来，今天生日嘛，生日就有生日的小小惊喜。来，小帮手，准备结单。哦，这一轮我要先跑过全部一次，哦，顺着我第二，哦，不要错过，好不好？来，生鱼片，啊，生鱼片。这一标生鱼片最后一标，我下一标开始就卖煎的了，就卖煎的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下一标开始就卖煎的，来这一标，
四声哦。哦，基本款，你不要吃副。哦，也是小只的这一标。那行。啊，现在这一标皮油刺身各六两，不切的下一档，好不好？做综合的黑尾鱼基本两，
看来呀。干嘛不好？啊？什么？
吃的副食品是哪个部位？主桌就好了。慢掉哦，慢掉哦，我咧动哦，我卡手咧动哦。我慢小心。动你动了未？动未跳？对啊。收大只。哎，别个跳啊！嘿，不要收当然。刷点钱，点钱的哦。好。来啊。好了。这样你无错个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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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来三百人抽二十份生鱼片嘛，我前 Q 你找回来嘛。来五百人再加码，五百人加码抽十份的碎肉。好，那个碎肉回去煮汤。好，你先给撒撒过家水耶，煮汤。晚安。这礼拜想要在家周末。好好品尝黑尾鱼的朋友，今天你要收工了，好不好？大家晚安，晚上好。252公斤，哇，黑尾鱼。说的没有错，来，爱心赞。给他三五超点，给他一起，哎，不能不能，三五给他的五超点，五跳点，哦，累到了，没有，错哎，因为我没有，我啊，给他一超点，给他超点。想不想看一下桶的油啊？这位可以吧？你有没有吓到？恩慈有没有骗你？你自己讲就好。黑尾鱼是不是口感不一样？有没有？有没有让你很惊喜？哎呦！绵密跟 Q 弹两种的差别，两种的差别，有没有让你吓到？哦，哦，你家己讲你的心得，好啦，好，好，没有，啊，没有，我按住我那边吧，黑尾它也是有分口感，好不好？基本上啊，分子不知道什么黑尾鱼的朋友，
在比较爱吃苦哦，他跟你们特性是不一样哦。你看哦，这个什么鬼都没有切，你得归了的。但是你鬼肉是要整颗的还是怎样？你拍照进来，我这短安子等下帮你看，好不好？哦，但是格律师了，哦，格律师。哦，你直接哦帮我拍照出去，粉丝很喜欢。哦，我等下下播办处理。尾肉没有要切，啊，尾肉我们都是切片真空，没有错。哦，格律师。哎呦！我是。金三角的位置在这里，等一下可以看，好不好 ？BIBOED， 我恩子等一下，我再做一次，恩子等一下，我再做一次完整版的部位介绍。哦，有的人外面可能会鱼目混珠，哦，混到部位，来，等一下恩子做个完整版的介绍。你可能是野花嘛，也是属于那种，哦，野尾肉是什么？好不好？哦，可瑞数了，好吧？好 OK。哦，现在朋友，等一下，你想要了解正确部位，等一下，恩子，哦，恩子，我再完整的介绍一次。哦，今天那个头发脱掉，头发都剪掉了。等一下，鱼肉的部分，哦，现在师傅再去里面，哦，去里面。等一下，鱼肉部分，恩子再做一次完整的介绍。好不好？好的话帮我说爱心。哦，我让你们去判别了，去判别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我快点让屏幕出发了，阿师傅，我的快过嘛。哦，让在第二档的台前，而且把眉毛封上，你猜不？哦，胖哥，我到两栋，我到两栋，我到你完整介绍一次，这样好不好？好打好，好打好。哎呦，哦，他是在什么位置？哦，它起来是什么形状？我恩子等一下再做一次的介绍，让大家更清楚、更明白，好不好？哦，让大家更清楚、更明白。好嘞，我，哎，好嘞，好不好？哎，哦，因为开始了，很多又开始在卖了。哦，阿宝弟，哦，很多恩子，啊，人家都卖的比较便宜，人家都要再吃，人家都要再吃，哎呀。对，好不好？对，看到属相。哦，师傅现在在做分切，黑尾鱼的分切哦，基本上都是从我们先去掉哦，挖鳃哦，去里面再来哦，就是你们今麦这些动作叫做回吸螺，回吸螺哦，就是把鱼黑尾鱼的主体四大骨位分解下来哦，这个回吸螺，大家知道吗？安子的鱼尺寸哦，安子进去的时候。安子进去的时候，我在做细部的分解，这样了解吗？好了，不用看。哎，妈妈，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放在什么？开始放，开始放，放，看你们结果。哦，多边马有什么特别？
多地方他没有什么特别的科别，哦，基本上他都是四声跟血和肉，四声跟血和肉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血和肉比较特别的是，如果要分析一点，肚上肉、腹肉的血和肉，它会带有油脂，哇，也带有油脂，阿兰你不要带哦，肚上肉的血和它带有油脂，肚上肉的。哦，这个就是比较所谓的，我们那个是哦，哦，这个做牛肉，哦，今天晚上会发新锅一碗，哦，另外有这个金山酒，金山酒，哦，金山酒它是最牛，因为我们是牛肉最有经济价值，哦，也是最高贵的牛肉。哦，你现在看的这一面，这一面是三九连接上。三九一个上面，要了解，要解双关系。哦，阿南你不要怪，这里，哦，这里想考几个上分了，哦，上分了，有了哦，哦，黄金三九，哦，黄金三九的部位，来，哦，这是，哦，来上，哦，日本人他们日本料理这边部位，哦，你不了解日本料理，他们是对切的。他没有像东方人那么吃，要了解，他们真的叫做上哦大哦，他们跟部队，他们从中就这样，他们有的华东的这边都是三九，在中下，来接下来介绍上哦上部分哦三九，他、啊、这边有这边啊有这边。对，放这一块做炙烧或寿司，哦，因为他有，哦，他们也会做生鱼片，也会，哦，日本料理他们来讲，他们会做生鱼片，哦，那个是恩子，我在卖黑文，哦，我只会推荐你不接触，哦，因为这边做生鱼片虽然很油啊，但是有呈现日式型，哦，很明显的日式型，黑文，哦，就比那个。要换月薪，这块就是上。他了解了吗？哦，在中，哦中，他这个中的是，哦，漂亮，是，是，这个中，哦长方形，哦它长方形，哇，哦而且是上方，上方形梯形，而且是长方形这个中，这样了解。上中下西瓜口感有差吗？基本上没有差，没有差，瓦线扁牙，瓦线扁牙，你待会大小块而已，基本上没有差，都是最牛的锅。哦，下锅。对的，下锅。你光下锅的西瓜呢，它就比较偏它的锅子，下锅的西瓜比较偏它的锅子，然后但是它的油也是一样，哦，碎的，碎刷的是。怀疑哦，记忆哦，哦，这些哦，那西瓜只会讲没有分啊，我没有再分什么上部的西瓜、下部的西瓜，你拿我拿那个头盖分啊，他们拿西瓜没有哦，还有下部哦，你看下部它油脂怎么就比较没了，中部、上部它很厚，哦，这样了解吗？哦。上中下三角，上中下是头尾段的问题而已。哦，阿亮哦，尾部肉哦，部肉哦，下部哦，下部它的部就是三角形。还有金属铝管，恩子现在不紧张，肌肉在卡，哎呀，过，神秘肉在卡下边，在卡下边。哦哦，这是下部，我看一下。哦，三种口感哦，都不一样，就是它的油脂不一样，金属变化，哦，重重变化，哦，还有要看，哎，来，哎，好，接下来是我要取背肉，哦，背肉，哦，背肉下来，哦，背肉下来，我、哦、基本上我们会分十万，哦，鱼大我一点分只会给他十五万。哦，阿廖要盖了，一样的，他给我换换什么东西？
啊，我这样想来讲，我们心内有好运气被压，哦，分十块，哦，被毁，被毁，我咯别走，难走，快了，慢过。你如果直接送医院，我得到钱。没一回还有我们翠姑都不敢。哦，就这样，把那耍过去，你得到鬼。大家们，翠，你们不管在哪里，我们也是要提醒大家，不管在哪里，我刚好有机会看人家在杀黑尾鱼。哦，记得不要站在那个刀子的前面，他来得啊。哦，我先不去嘛，分子这个钱再中一样，这里靠分。哦，阿仔哦，哦，因为得啊，金钱就开口，清楚吗？哦，你们大伙有机会看到人家先成杀的，记得不要站在刀子。哦，来当干的话，哦，刚好我在杀黑尾。哦，没有看过啊，走好近，走好近。哦，阿伯说得啊，古一的命花，哎，命花。哦，是真的，我去进啊，无人给你看，哎、欸，无人去给你看，哦，这嘛是一寡小提醒啊，哦，给你叮咛一下，哦，给你叮咛一下，你要一天再全部讲一次哦，欸，我感觉我都在困一天啊，黑尾鱼图解课程的，你去年也是个滴啊，我去年哎 ，YouTube 你 YouTube 看啦 ，YouTube 啊，你 YouTube 看。你搜寻好了。哎，搜寻，我是去年有我自己画一尾啊，画一尾黑尾鱼很可爱。哦，你看到有火红的黑尾鱼，就是很火焰。哦，多少钱？黑尾鱼不会问题，这是最详细的，最详细的在了解吗？哦，进去看。哦，这是咱网路的图，这张啦。哦，这就是网路的图，啊，这很实惠。哦，你来到影片，啊，到底等我卖了你来看，你们去照了了。哦。解读啊，那个分解图是我自己画的，我的脑海中画的，需要了解它。我没有看图，啊，我卖那么多黑尾了，我还看图能报回啊？哦，黑恩史脑海中的黑尾啊，哦，各部位的分解怎么料理？它上面都有解答。它肌肉组织越粗，做熟食会越好吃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所以我要分成干什么用？这呢，红烧化浓汁。啊，带你们更好啊，你放心啦。哇，这边开始可以飞起来，哇哇！我要恩师，他在有四身嘛，还你不便宜，这是有肉的。哎，这边你要我跟你讲的，这个啊，你看肉质肉身是吃 Q 弹的，哦，所以它不哦，另外那个是和肉新鲜的，汤汁。哎，他带你一样，接触到空气它就变黑了，看见没有？啊来啊，是和肉不是这边，这东西和肉。这种是牛肉，他倒不会啊，他不会啊，好吃就对了，跟这地无关系啦，一点点的牛肉会整个把黑尾啊做熟食的香气整个提升起来啦，安尼才有，哦，来，来恩师这一块来讲，好，哦，这是北中，哦，这个就是红的吧。哦，我给他带过去，我给他洗干净，让他长进一点。我去别喂奶肉，我给他点一点脚，再给他去卫生纸。来，老公公，我给你表。哦，来，哦，这是红梗啊，真的嘛，儿子跟你真的讲软嫩的。哦，讲软嫩的，来吧。哦，这是红梗哦，来背中。哦，给他说宝贝，儿子这场得进冷沙，一二三。哦，今天的背中比较大，哦，这尾鱼比较大尾，而且会生快。哦。哎，这个是你的皮，哦，血盒，血盒，皮哦，酒精你扣掉皮了，扣掉骨头了，它剩差不多五斤的肉了，啊，你说它该不该卖贵？哦，啊，你自己看自己比较啦，哎呀，那你们看。啊，一块水水安尼，无介好看，安尼有人家看面介水吗？对无，是毋足水的，对无？哦，千一人啊！我解说阁加较济人，对无？三角，哦，黑尾最有的地方，哦，最有的地方，
然后恩慈，哦，我要跟你们讲，来，三姐在陪，哦，来陪，然后给他也送姐，我来送姐，好了，来，我给他来送姐，你讲，不用啦，咱这鱼较轻，不用我杀你，不用我杀你，不用，请假呀，这薄啊一箱底来。安慈三角路口计划吗？这个问题，二档的路口计划，切薄的可以路口计划，切厚的，你如果是我来讲，我明个叫皮的表演好不好？干嘛？你干嘛？你该是要看计时哦，啊，不是，哦，所以三角切薄薄的。你们吃起来口感啊，哎呀，吃袂济，伊较鲜啊，哎呀，吃落去较鲜啊。安尼你了解无？了解大了解，哦，了解大了解哦。啊，你用车哦，啊，这人给他三角哦，你也看这个高哦，哎呀，你就知影啦，哎呀。有红车车三角啊。哦，啊，最精华的部位哦，黄金三角，哦，也是品尝一尾黑尾鱼，哦，它的油香。真的啦，有啊，还有硬罐的啊，还有啦，还有。你哪里吃安尼哦？哦，两分钟啊，快到了。哦，两分钟。哦，计时器啊。可以啊。哦，两千一加一啊！哦，小朋友，两千一。可以拿2150带数量，两千一啦。2100带数量。你要两千块。是啊，你不讲，你别走没话说。多少度？还有30秒，最后30秒还没叫，赶快！2100袋数量，收到货是2重黄金三角。CHIE 你要上户一块一整块，你得就得中户了。你有哈？看会哈？看会想干？这样卖哦。哎呀！王子现在正在取皮油。刺身啊，取皮油刺身。哦，这膜啊，这都我给你收起来。我和友一样，把整个都修掉、修清，把影响口感的都修掉。你看这个 GBY， 刚刚在吹口香糖，这是筋膜，类似筋膜，哎，皮跟肉之间的筋膜，这影响口感，非常影响。外面都切这样了，所以他们的皮有才很大块，所以皮有都这样了。哦，好了，了解了，安慈皮有都这样了。小小的，哎呀，我皮有拢安尼啦，你如果看外口直播拢知啦，哎呀，哦，看我皮有就是点嘛呀，因为我们把最有的，
啊，边边这边有一条血管。哦，你说恩子，他现在看起来都红色的，哦，等一下我跟你讲，经过冷空，哦，和伊迄个苏醒，哦，鱼肉血，鱼肉的哦，肌红蛋白苏醒。哦，要了解吗？我今天有客人在问了恩慈，我们去外面看到怎么跟你卖都不一样，哦，因为你没有看他处理过程，好不好？哦，这个哦，血鹅肉。哦，啊，这道来刺身恩慈一共，哈哈，哎呦，哦，你比较冷空，哦，哇，是有，你要头段骰子，我这一档，这一档没有，下一档，恩慈上中下腹准备，大家这一标，上中下综合的，这一片，收到可以直接吃的。很喜欢吃沙西米的最后两标，这一标跟下一标，我赶快买，我上中下。你唔知生命高喝价，你就别接。我讲过买啊，都一点点一点点试试看。下次你要购买的时候，你就知道，哎，你喜欢吃什么部位，你可以直接针对部位购买。用电锅蒸会有腥味吗？会有腥味吗？小鹏。腥味，黑尾鱼本身的腥味就会比较重的。哦，那确实的，我说实在的啦，哎呀，我讲赞的啦，我伫餐厅，我讲。哦，安尼，我是。一样，我们的腹都小块一点点，没有像别人那么长，因为我们都是给你们哦，阿妈，恩慈拢出掉啊！哦，阿妈，我拢出掉，你知无？红肉直接打下去当碎肉了，这就是差别性，哇，差别性！给你们是最纯的腹肉。那要做给宝宝吃的副食品是哪个部位？煮粥就好了。买碎肉煮粥。对啊，买碎肉煮粥就好了。哎、欸，每一个三两重。哦，上腹三两，中腹三两，下腹一样出三两。你收到货加一就是九两重，这样 OK 吗？知道了，告诉你们，为什么你有刺身看到有些爆血管的现象，了解吗？基本上这是一个原因。哦，第二个原因，恩慈保留，好不好？我保留了。哦，你有没有看过很漂亮的黑尾鱼杀下去，全部都是蜘蛛网状的，那是第二个原因，好不好？哦，文忠哥，它基本上都是碰撞了。